讨厌。哇，这样在前面的三场客场之旅啊，我们就可以回顾到杰伦样的一个火锅秀。哇，杰伦样最哇一样是从高位的一个无球掩护啊。哦，但这边杰伦样识破了。Pino 过来做单挡，做了一个掩护之后，张东宪的防守瞬间的切入，杰伦样 get out here。然后哨音也响起了，在上半场的比赛，报道梦想家36-37。好，听懂一个转身，哇，加油！哎，是快攻啊！也被拖了一下。而这边 ，Davis， 你算我脚步，我在等你，碰大卖照。我想杰伦样啊，